Hello，朋友们好。我们来看这个集成电路，这个呢是这个空调器电路板上的微处理器。这个微处理器是整个控制电路的核心部件，它可以接收从遥控器发出的人工指令，对空调器各部分进行控制。我们来看这个功能板子这个就是微处理器。在这个功能板子上面，我们看这两个是继电器，对吧？这个呢是压缩机的启动继电器，这个叫做反向器集成电路，这个是微处理器，也就是我们说的 CPU。这个呢是12伏的网压器，是个电源调整管。这个是5伏的一个7805的这个口条3端网压器。这是一个喇叭，我们说的蜂鸣器。这也是一个反向器这个就是整个这个空调功能控制板上的这些原配件，关键是这个CPU 系统。那么下面我们来看这个方框图，这个 CPU 方框图和外界电路的这个联系，它总共呢，它有32个角是一个双排直插的这个集成电路。我们如何识别这个引角呢？关键就是要找到这个缺口，字面朝上左边这个就是缺口，那么对下来下面这个就是起始角，第一角逆时针数这样数1、2、3、4、5、6，这样数过来，然后绕到对面这样数过去这个角就是末尾角，这个就是32角末尾角这样来识别它的引角排列序位。在这个引角当中，我们来看这两个角，呢，它实际上是室内机和室外机的连接端口，它可以发出从这个室内机发出指令，也可以回传室外机的控制信号，从而识别整个这个系统是否异常这是个关键两个端口，这个通线电路连接室外机和室内机的端口那么整个呢，这个就是一个 CPU， 关键就是一个运算器和控制器的一个电脑指挥中心这个是整个空调的神经枢纽，就是控制系统。好，这个视频我们就分享到这里，更多的电子知识请关注美一腾，我们下期再见。